咳嗽不停，咽喉肿痛，蓝瓜地煮水加一宝。家里不要钱的蓝瓜地千万别丢了，在我们中医看来，它可是一味宝贵的中药材。《本草纲目拾遗》中早有记载，蓝瓜地能解毒利咽，专治喉痹咽痛。如果你平时动不动就咳嗽，是早上咳晚上咳，一直咳嗽个不停，咳出来的还是大黄痰，这多半是肺热引起的咳嗽。你平时就可以用一个蓝瓜地搭配3克甘草一起煮水喝，能清热解毒、润肺止咳。你学会了吗？